天就招谁不好，偏偏找是个梦想嘛，让你生活颠倒。忽塞把我吓了一跳，速速吓我一跳。我的脑子里听了，你装了个没听见？你太我踩了几斤羊肉才尝出这个味儿？发祖们，你不是个好东西，那个让人笑话真能出息。发祖们，你不是个好东西。